超市買回来的菜不需要种子，直接就種，到底是噱頭呢，還是一種省钱的好辦法呢？我們一起來看看實驗的結果吧。嗨，朋友们好，前些天我做了一個視頻，講到我在西人超市買了18種蔬菜，然後拿回了土培或者是水培，已經過去20天了。我們來看看這18種蔬菜到底能不能成功，經濟上合算不合算。我把這些蔬菜根據它們特點分成了8類進行培育。那我們先来看第一個類別，香蔥、大蒜、洋蔥這些球茎類的香料蔬菜，都是可以直接種到地裡去的。這是今天買的小蔥，它這個根呢已經長出来一些了，所以這個應該成活率比較高的。只要把這個白色的部分截下來去種，綠色的部分還可以接着吃。我一般是切到這裡，分叉的這裡，這樣呢這上面就很容易就長出来了。這個是我3天前從超市買回來的，我給它放在水裡水培了一下，跟這個剛買的比，這個根就很長了，而且更多。就這種根長呢，就更容易成活，長得也快。我們都把它種下去来做個對比，而且葉子也長出來一些了。我這是昨天才切的葉子，1天就長出這麼長了。這個是我去年栽的蔥，也是從那個超市買的直接栽的，長得非常好。前段我没有及時剪，所以它有點太老了。我現在把它都拔了，換新的了。終於把蔥可以吃1年，這個根部還是可以吃的，葉子也能吃，超過1年都沒問題。先把這個蔥種了，好，種好了。2周之後，小蔥已經長這麼高了。這邊是我水培了3、4天，然後再移栽的，因為它根比較長一點，所以比這個沒有水培的長得要好一些。但是成活率都挺高的，全都活了。3周之後，小蔥長得更高了，有一些都可以掐着吃了，所以這個小蔥是很成功的。把蒜种了，這上面的話水培也挺好的，我留3個水培，然後這裡6個就在這裡種，看誰長得快啊，比較一下。這個是19號水培的，今天4月25號，這個蒜到今天呀，終於開始有一點發芽的跡象了，根也長長了，但是這一顆沒長。4月26號，這個蒜苗發出來了，長高了，這2顆還不行。4月30號，大蒜只發出2顆來，還要再等一等，還是水培的快一點。5月7號，這個是我水培的大蒜，葉子已經長得很高了，這個根須也比較長了，但是另外2顆沒有成功，這一顆長出一些根須，但是沒有長葉子，這一顆呢既沒有根須也沒有葉子。我們來跟土培的大蒜對比一下，這個大蒜剛開始看着好像是比水培的要慢，現在長得很快了，因為它土壤裡面營養多呀，所以它長得更好。我們挖一顆看看，這麼深的根，所以大蒜還是土培更好，也沒有腐爛的危險。可以就這麼讓它接着長，也可以分開，一半一半掰開再種。因為我主要就是吃蒜苗，所以呢，我就讓它這麼在一起長了，我就不分開了。這個大蒜長出了1、2、3、4、5，長出了5顆，沒有全長出來。這頭蒜就沒長出來，這邊還剩一些地方，就把洋蔥種這裡，紅蔥頭給它埋深一點，免得小動物發現了，又把它刨出來了。紅洋蔥、黃洋蔥，挖深一點。看這個珍珠洋蔥都已經長芽了，看全長出芽了。4月30號，這是買回來的洋蔥種的，它的葉子已經長出了很長了。這邊也是那個小洋蔥，都發芽了。5月7號，紅蔥頭和珍珠洋蔥都長得非常好，都出苗。這是紅蔥頭，這個長得很好。這些是珍珠洋蔥也長出來了，那2顆大的洋蔥還不行，這個沒動起來。這個長出幾根根，可能還得等一等。這2個大的洋蔥非常非常慢，埋回去接着長。這是我2個月前撒的洋蔥的種子種的，現在長出這麼一點點了。這裡也長出幾根芽，不是所有的都長出來了，發芽很慢，發芽率也不高。
洋蔥種植成功，大蒜、小蔥也是成功的。第二类就是土豆、紅薯等块茎类的蔬菜。这个是3、4个月前我買的紫薯，結果呢發現它長芽了，正好可以種。這個芽剛剛爆出來，這個還不明顯，這個長得非常明顯的，還長這麼長了。看這個長了好多芽了，我把這些長了芽的挑出來種到地裡去，這些不長芽的還能吃。太多了我也沒地方種，菜園太小了。紅薯再種一個吧，把這個發芽最多的放在這裡。再放這個糖這。紅薯在這吧。4月30號，這紅薯還沒出來。5月7號，現在已經看出來已經發芽了，這個非常明顯，給它挖出來看一眼。這個葉子已經長這麼高了，我們把它再栽回去，我們讓它繼續在這裡生長。這裡可以明顯的也長出芽來了，這個紫薯也開始發芽了。4月19號，這個紫薯呢有這種發芽的跡象的，還沒發芽。我用水培試試，看看哪種方式發芽更快。4月21號已經長了根了。4月25號，這個紫薯長出來更多的根，等根再多一點就可以栽到地下了。5月7號，這是水培的紫薯，已經發芽了，而且根須也比較長了，這可以直接地栽了。其他根茎類蔬菜，比如說芋頭呀、山藥呀，可以從亞洲超市買到，也可以買回來進行地栽。等其出苗以後，種植幾個月就可以收穫新的塊莖了。第3類是豌豆等豆類蔬菜，這個 English pear 特別容易長芽，這個可以用來發苗種到地裡，也可以呢就是做豆芽吃，做豆芽也很好吃。其實不光是這個豌豆，黃豆啊、綠豆啊、黑豆啊、紅豆啊都可以發豆芽。這是前幾天放在冰箱裡放的久了，就長出芽來了。這個可以直接種到地裡去了。英國豌豆就集中埋到這裡算了。今天是4月22號，種上去的 English pea 出來了。今天是4月30號，這是那幾顆 English pea 已經長這麼高了，不知道還能不能解豆莢。我覺得種出來吃葉子也是可以的。5月7號，我1個多月前育的這些豌豆苗也已經長高了，也可以移栽了。正好今天都給它栽好，過一段時間就可以吃豌豆苗了。看這個根須已經長了很多了，把這個 English pea 挖出來移栽，這個根須長得都挺好的。我把這2種豌豆苗種到這個靠邊欄杆這裡，讓它順着欄杆往上爬。這邊種了8顆 English pea，還有一些就種到這邊吧，還有這麼多呢。這個育苗棚裡育出來的，種到這裡。好了，這裡也種好了。接下來是本次實驗的重頭戲，就是綠葉類的蔬菜。它們不僅適合水培，也適合在水培生根之後再進行土培。我用的是清水水培，每天換1次水。這是我嘗試的水培芹菜、bok choy、綠葉生菜、羅馬生菜、大白菜、冰山生菜、圓白菜、上海青。這是4月17號水培第1天的情況。4月19號水培的青菜顏色變綠了，但是大小沒有太大的變化。今天是4月21號，從這個角度看還是有點成就感的。芹菜明顯的長大了，綠葉生菜、冰山生菜，這是羅馬生菜，都長大了。這個圓白菜變化不大，這個是大白菜，也長大了一點點。這個變化比較大，這個是叫 bok choy， 這裡長了好幾個小枝子。這個是上海青，也長大了一些。今天4月25號，這個是長葉的生菜，比之前大了。這是冰山生菜，這個捲起來的部分張開了一點，但是變化不大。這個是圓白菜，長大了一點點，也是變化不大。這個是大白菜，也沒有太多的變化。這個是 bok choy，這個長大了一些。
這個是上海青也長大了，這個是羅馬生菜，這個長得挺好的。這個是芹菜，芹菜也長得很好。5月7號，我覺得我培育最成功的就是上海青了。大家看，20天過去，這個菜已經長得比較大了，已經可以吃了，而且下面也長了很長的根。現在可以把它栽到土裡，讓它再長大一点。用清水水培的蔬菜，因為没有加肥料和任何營養液，所以蔬菜從清水裡吸取的營養畢竟是有限的。蔬菜長得還是不夠大不夠快，還沒有達到上市賣的標準，但是也可以摘來吃了。大家有沒有注意到这里，水培20天之後的上海青啊，已經有開始抽苔的跡象了，再長一長估計就會開花了。這是為什麼呢？回答這個問題，我們先來看一下植物的生長周期。一般来說是分為6個階段。第一個階段發芽期，種子發芽形成胚根和针葉。第二個階段幼苗期，根茎葉快速的生長。第三個階段是營養生長期，茎和葉繼續的長高長多。超市的綠葉菜基本是在這個時期採收的，如果沒有及時的採收，蔬菜就會繼續生長，進入花蕾期，又叫生殖生長期。這時植株就會抽苔開花，傳粉受精，花受精後就進入了結果期，長出果實和種子。最後呢，1年生的植物會進入衰老期，完成結實後死亡。2年生的植物呢，比如說蘿蔔、白菜呀，會在第1年進行營養生長，第2年開花結果，然後死亡。多年生的植物呢，會在開花結果後進入休眠期，第2年又進行第2個生長開花結果的周期。超市賣的綠葉蔬菜基本上已經到了營養生長期了，這個進程是不可逆轉的，所以水培一段時間之後呢，這些綠葉菜就自然的就進入了花蕾期。看我這些菜已經開始抽苔了，這棵巴克托已經開花了，所以呢，想吃幾茬的綠葉是做不到了，但是呢，我們可以吃菜苔。菜苔摘了第1波之後呢，又會長出新的菜苔，這樣可以吃2、3茬。如果你不想吃菜苔的話，就讓植株繼續的開花結果，最後收穫種子也是一個不錯的選擇。我建議對於比較好水培的蔬菜品種，比如說上海青、芹菜、羅馬生菜，您可以先在室內水培一段時間，讓其長出根之後，然後再移到地裡土培。等葉子長得再大再肥一點的时候，你再吃葉子，或者是等着吃菜苔。這樣的話，相比於從種子開始育苗地栽，確實是省時間省力氣。第5類就是蘿蔔、胡蘿蔔、水蘿蔔等根莖類的蔬菜。但是呢，這個只能長葉子，是長不出根莖的。4月19號，這3種蘿蔔，就這個水蘿蔔長出葉子來了。這個我感覺是失敗了，看這一點跡象都沒有，這裡有點點綠色，有可能能出來。這樣我這裡只留3個，這3個不要了。今天我又去買了這種帶葉子的胡蘿蔔，這個胡蘿蔔葉子是可以吃的，可以用來做餃子餡，也可以用來做麥飯，也可以炒着吃。白蘿蔔葉子也是可以直接炒着吃，可以做麥飯，也可以做酸菜，或者是做醃菜，都是可以的。但是用這個水培的方式是長不出蘿蔔的，只能吃葉子。4月23號，朋友們，奇蹟發生了。今天是我這個胡蘿蔔浸泡的第7天，這是17號泡的，今天是23號。我本來以為這些胡蘿蔔已經沒救了，準備要丟掉了，結果今天發現它也長出芽點了，尤其這個很明顯的芽點。這個是我後面用那個帶葉子的胡蘿蔔弄的。這個是4月20號水培的，這裡稍微長長了一點點，沒有什麼太大變化。這個蘿蔔還是沒有動靜。這個水蘿蔔也長出一點芽點了，但是這已經爛掉了耶。這個也爛了，把這3個爛的扔了。所以這水蘿蔔是可以長出來，但是呢，我估計撐不過1周，它就全爛掉了。所以呢，這個算是淘汰了。4月25號，現在又長大了一些了。這個是我後面買的帶葉子的胡蘿蔔，要比之前買的要新鮮一些，所以它長新葉子也快一些。這個蘿蔔還沒有什麼動靜。5月7號，這裡是我水培的胡蘿蔔葉子和蘿蔔葉子。之前從新人超市買的白蘿蔔，因為不太新鮮了，所以水培了很長時間也沒有培出苗來。然後我又從亞洲超市買了這個新鮮一點的白蘿蔔，經過10幾天的水培啊，它已經長出葉子來了，這個葉子也比較長了，但是還是沒有根發出來，所以我們還可以再繼續水培一段時間，
如果這個葉子長得夠長夠大了，就可以採收下來炒菜吃。这一棵是胡蘿蔔，应该也可以接着长。第6种是芹菜根，这个也直接种到地里去。今天是4月30号，这个芹菜根好像活是活了，但是没见有新叶子长出来。5月7号长出了一些新的叶子，再继續長的話，這個葉子應該能越長越多，越長越大。其實我犯了一個錯誤，雖然這個芹菜根啊，它的名字叫 celery roots， 但是呢，它跟我們平常吃的芹菜是不一樣的。它們是近親，但是不是同一種蔬菜。這個芹菜根啊，它主要是吃根的。這個芹菜根的樣子長得不好看，疙疙瘩瘩的。但是把這個表面的根和皮葉去掉，切成絲涼拌或者是炒菜，據說非常好吃，我還沒有試過。過兩天我就準備把它拔出來，然後把這個根給吃了。第7種是佛手瓜，這是一種讓我非常意外的蔬菜。這個佛手瓜呢，就放到陰涼處，過幾天看它能不能長出芽來。我把它放到塑料袋子裡，放在陰涼處放了20天，現在它已經發芽了，而且也長出根鬚了。那接下來我就可以把它栽到地裡去，讓它長出藤蔓來。這個佛手瓜我就種到這個角落裡，讓它長好了往上爬。在後面我們再追蹤一下，看多長時間它能長出地面，然後爬到欄杆上，再看看後面能不能結出瓜來。最後一種第8種就是薑和薑黃，也可以放在室內，放在盆裡或者是比較淺的盤子裡，然後每天給它灑點水，那先長出芽，然後再種到地裡去。這個薑已經長出一些芽點了，這裡很明顯，這裡長出芽點了。這個不太明顯，就這裡有一個小的芽點。5月7號可以明顯的看出，這個生薑從開始的芽點不明顯到逐漸長大，到現在已經這個尖頭已經變青了，馬上就要長葉子出來了。我準備把它們種到地裡去，栽到這裡吧，讓它們繼續生長，長出葉子，再長出新的生薑出來。再看這同一批買的薑黃，因為當時我買的是袋裝的，可能不太新鮮了，所以呢，在水泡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它已經有發霉的跡象，所以呢，這個薑黃是失敗了。下一步呢，我還要從亞洲超市再買一次薑黃，看能不能買到更新鮮一點的薑黃，我們再試驗一次。朋友們，你們覺得這18種菜裡邊哪一種是最好種的？你想試一試呢？下一期我還將去亞洲超市去看看哪些菜適合直接買回來就種，敬請期待。那我們下期再見吧。